花在午夜落幕，高脚杯的王子寻觅着猎物，是你是你也是你。Let's sing and dance, let's go happy。爱情是一场游戏，真心假意，欲望迷离，走不掉，陷、oh, 进去，是谁被你一夜？ 没事，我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品牌方总负责人，远飞集团执行总裁沈家和。我在此声明，这次直播事故中，我司也是受害方，有人调包了我们的原产品，这里面存在着恶意竞争和报复的违法行为。 我们已经将相关证据移交给警方，希望大家可以谅解。这也并非是简单的个人疏忽，我在此承诺，直播间消费者的损失由我们承担。谢谢大家。走。沈佳禾。 谢谢你啊，今天。嗯、哦。先回公司吧，下午还有个会。嗯。下一步品牌营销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我被停职了。我没通过。他竟然会为了我忤逆我爸的意思。 难道真的是我错怪他了？谢谢啊，玩的开心。谢谢。这段时间辛苦了，失陪一下。 我们照理来说不应该碰杯吗？这时候已经是对手了。对手是谁啊？对手，我们还一起玩游戏。池野，远飞庆功宴，你来不合适吧？小诺邀请我来的。沈总，你不觉得你像个电灯泡吗？你不喜欢电灯泡啊？嗯。那，太巧了。 后面还有一个。大家好啊！你来干嘛？这次销售额破纪录，总有我一份功劳吧？不过有人差点把远飞的产品直播搞砸，怎么还好意思来庆祝？ 你都来了，可不舍得我来吗好了好了好了，大家难得聚在一块儿，要不我们来玩当年最喜欢的真心话大冒险，怎么样？都成年人了，直接大冒险吧。是啊，反正真心话里面也没有真心。一共六张牌，抽到一跟五的两位，喝个交杯酒吧。来吧。 好啊，嗯，拿着。好，谁是一号？那谁是五啊？我,我。 呃，呵呃，那不好意思了。交杯，交杯，交杯。呜！第二轮抽到四跟六的两个人夹扑克牌，如果掉了，就算输，要罚酒。来。 谁是四号？我是四号。六是谁？哦。我认输。别呀、啊，玩游戏而已，别玩不起啊。 谁怕谁啊！沈佳禾，你占我便宜啊！沈佳禾，你耍赖啊！我没耍赖，我认输。既然都已经这样了。 第三轮就直接点吧。谁是一？我是一。怎么又是你？二呢？哦。这个，男生不可以吧？我可以啊。我认输。 别啊！刚谁说玩不起的？哎，老是认输没意思，不如咱们换个游戏吧，我带你们玩个更痛快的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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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好好好好好好好哎，嘉禾，怎么回事啊？哎。 现在没人了，敢不敢跟我玩一局真心话？好啊、哦，有什么不敢的？那我们互相猜对方的真心话，如果猜对了，就对方喝；猜错了就自己喝。好。你当年跟白夏在一起，是不是为了气我？你还是很在意这个问题。我在不在意不重要，这杯酒你喝不喝才重要。 你跟池野在一起，也是为了气我。不是，真的。嗯。行。哪里顾得上气？纯粹是为了尽快挽回面子。 你从来都没有喜欢过我，你从来都没有把我当过家人。不是从来，是现在。我永远都走不进你心里。你刚刚撒谎了。 沈家河，你有完没完？没完没了了是不是？嗯？你喝多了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别走。 小诺，其实我心里一直都有你。谢谢你对我的好，迟夜。 刚刚带你们看的都是我们从德国进口的最先进的美容仪，涉及到光子嫩肤和第五代热玛吉。我跟你说不着，老板呢？老板，老板，出来！老板，出来！老板，出来！出来！我就是老板，请问你有什么事吗？来看看，白小姐，我觉得我们今天可能不适合继续再做这个尽调了。 所以，我们改日再约。不好意思，啊，没事。你好，是这样的，这个做完都有一个恢复期。少废话！你干什么呀？凭什么打人啊？你少在这儿啰嗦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天必须十倍的赔钱，要不然我就砸了这里。 行，停你要是硬开出来的话，这边的侧门全都要坏。切，你行你来。喂，白夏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一会儿过去。我还有事儿。 你自己解决吧。喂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白下一个电话你就走啊？你不是没有吃也不行吗？叫他过来帮你。薛总来了。 什么？搞半天是去搬救兵去了。这是我们集团公司的沈总，什么总也不好使。就一句话，赔不赔钱？不赔。我告诉你小子，姐今天敢来这儿，背后就有人。看出来了，要不然也不能在夏美薇禁掉的时候过来闹事。 我知道你背后的老板是谁，帮我给老板们带个话：冤家宜解不宜结，生意场上和气生财。走人！还是沈总厉害。 看来今天是有人为了破坏远飞对夏美的投资，故意找人来捣乱的。但你怎么知道他们背后的人是谁啊？我刚问你下面的人要了他的客户资料。滨海城气候的美容连锁企业就那么两家，而且股东信息里面还都有他。以后再遇到这种事情，就直接报警。口碑没了可以再赚，人出事了怎么办？今天要不是你在。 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人没事就行，没什么事我先走了啊。能不能先别走啊？我怕他们又回来。应该不会。万一呢？公司还有事，真得走了啊。可我有重要的事要说。什么事儿？ 开车了，不喝酒。